据台湾媒体报道，王俊凯以438分的成绩考入北京电影学院，粉丝再度翻出王俊凯2014年15岁生日时把一首《继续》献给自己和歌迷。除了有他对着镜头静静歌唱的画面，也有自出道开始一路走来的点点滴滴。片中的他还委托致气，虽然还像个孩子，面对工作却相当敬业。转眼3年快过去，当年的小男孩现在已是即将上大学的准新人，让网友忍不住感叹：时光飞逝，也不忘打气，未来的路我们一起走。